85部51档电影，马丽艰难创业，曾毅单飞，你会为谁贡献票房？一、马丽，水饺皇后，命运一通吻她，她却报以璀璨星辰。马丽主演的水饺皇后，原型便是湾仔码头的臧建和。被丈夫背叛后的她，带着2个年幼的女儿，从在香港街头摆摊卖水饺，从不敢开头叫卖，一步步成为身价超50亿的女企业家。而为了养活这位伟大的女性，马丽特意增肥，甚至连臧建和的女儿看到马丽的扮相后，都觉得回到了小时候和妈妈在一起的时光。无论是从扮相、演技还是经历，马丽都做到了最大限度的贴合。让喜剧演员来演正剧，那就是降维打击了。2、曾毅，苍茫的天下是我的爱，救命！甚至无法完整的读出片名。我说曾毅怎么年过半百上起班来了？年轻的时候只用打打军体拳，又2句，如今不仅老来得词儿，还出去接了一个不用和零花分钱的活，不仅蹭易烊千玺，我们要的是千禧年以后出生的，再不济你名里边带个千玺也行啊。这个货，我是湖南益阳，然后我是千禧年以后出道，益阳千禧。还碰瓷筷子兄弟。那你说我跟我兄弟吃饭爱用筷子，我俩能叫筷子兄弟吗？这我说不了说。易烊千玺不是哥们儿，筷子兄弟，你知道做不了主。易烊千玺的时候也没见你问我意见呢，已经开始想笑了咋整？3、白客大封杀，这真的是天崩开局啊！白客一觉醒来天塌了，好不容易当回警察，结果带着一老一小碰上了44个满级悍匪，而且每一个悍匪都是有原型的，单拎出来都是童年噩梦的存在。大封杀真的太敢拍了。4、张婧仪独一无二，谁懂啊？看到张婧仪这张脸就已经感受到青春的疼痛了。出生在一个听障人士的家庭中，作为唯一能听见声音的女儿，想要大胆的追逐梦想，却不敢迈出一步。有了懵懂青涩的情愫，却被父母打断，被束缚翅膀的鸟儿该如何飞向天空呢？5、刘德华猎金游戏，终于有部电影把金融圈背后的残酷真相拍出来了。刘德华饰演的金融圈大佬，随便动动手指就能赚得盆满钵满，但普通人却赔得血本无归，这便是股市的铁律。而欧豪作为初入金融圈的小白，原来就算是神，在金融圈也要从牛马做起，这精神状态像极了我被领导上课的样子。5一小长假，你会支持哪一部呢？